高雄的防疫指挥中建庙超过1甲子，正前刷去到大树区重新起庙。这规间庙是拢用高纸红瓦代替彩绘来装塔，实在罕得看。庙方表示，虽望高纸红瓦了时搁了工，不过袂遐紧就落漆，希望会当甲传统文化保存落来。 加入去防疫指挥场内底，立体高纸红仔就伫边边，有闹北仙过海，阁有观光孙悟空顶神尊，这是高屏地区真罕见的庙宇文化。另外，庙内面嘛有用高纸小艺术来展，摇伫金庙的故事。庙方表示，高纸红仔代替彩绘，较袂落漆，嘛保存较久。当初建庙是遵照母娘的意思，毋望将传统艺术保留落来。伊讲伊起一世人的庙，毋捌咧起着庙讲。 敢若像个规个庙，拢就是讲有管规个氛围，就是拢家己的故事甲家己的特色，吼，包括即个教主图，伊讲伊嘛毋捌咧做过安尼。防疫指挥场主要是建遥伫金庙，原本庙伫红沙超过1甲子，尾仔刷到大树区。经过2年筹备，14总算开庙门，迎接圣将。这间庙阁有特色上经团，那上经的刻甲雕拢是老师家己设计。庙方表示，即马真少庙宇有家己的上经团，拢是外口请的。那一旦阮这上经先来规棚出来有一寡经文、一寡经典是你外口拢听袂到的，这经调经文是拢共款，但是经调就是我家己去创一寡经调咧骗互遮个人会当上互团体。庙方表示，应该1年外时间制作高纸红仔，将母娘的故事用立体方式呈现。因阁有建花道新义甲普渡宫，嘛是南台湾唯一建这2尊神明的庙宇。记者钟义辉、邱昭勇高雄报道。